最新的调查显示，超过六成的年长者认为数码科技让生活更便利，但有意尝试新科技的年长者比率较低，只有超过四成。通讯及新闻部长杨立明表示，政府采取的是以数码为先，但数码不是唯一的做法，必要服务仍应该提供非数码的选择。记者李雨婷报道。68岁的郑美莲经常到数码转型社区援助站学习新技能，如今她能使用手机追剧和通讯，也学会如何进行电子付款。注册的时候来比较困难一点啦，想 give up 啦。After that 慢慢来，慢慢来觉得还 OK 啦，还可以啦。一些数码大使经常会驻扎在我们的那个居委会里头嘛，他们都是很友善的，你再询问他们也是没有问题的。所以你要是多多的用呢，你就会更了解，然后就会更容易上手了。调查显示，有基本数码能力的60多岁年长者比例从2020年增加16个百分点到去年的44%，70岁及以上年长者比率则增加3个百分点到去年的17%。有基本数码能力指的是能够完成13项基本任务，包括网购、通过 SingPass 使用政府服务，以及为网络账号设定强的密码。通讯及新闻部长杨立明表示，如果坚持以数码为唯一的做法，将排除掉一些人。政府部门或者是私人企业，在这方面，应该也是要注意到，是不是可以提供非数码的一些选项，让我们的年长人士比较有时间还有空间来去掌握。自数码转型办事处在2020年6月成立以来，超过10000名年长者已通过办事处掌握电子付款技能。